大学宿舍晚上不睡觉的人。哎，学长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再这样我可生气了，明天可不陪你。怎么了？把灯关了，开台灯吧，太亮了睡不着。知道了，你也早点睡吧，明天上早班了。明早我不去了，你帮我点个到吧。贝贝，你手机响了，要不静音吧，明天我们都要上课呢。喂，学长，你别给我打电话了，发消息吧，不然我室友该有意见了。陈静贝贝，你可不可以磨死他？我明天还上课。狮子快点，要迟到了。你们能不能小点声啊？你们不睡觉，别人还睡觉呢，能不能别这么自私？谁让你昨晚睡那么晚了？哎，你们赶快走吧，烦死了，把门带上。